天吃的是马来西亚的海鲜。这个怎么吃啊，妈妈？拉不出来哎。哦，成功了，成功了！哇！他太成功了。尖尖的是前面那个吗？这个不能吃吗？对对对。我试一下，蘸这个辣椒。好。啊，那这个。超级鲜哎，超级鲜。超级大的蛤蜊，超级超级大。这是干香辣辣。那个螺好鲜哦，这个蛤蜊我们这里叫喇喇，它是用干香做的。那个蛤蜊也好香，虽然它用这些辣椒煮，但是盖不住它的鲜味。真的。我觉得这个喇喇的酱我必须得配白米饭吃。这个酱感觉。这个是鱿鱼，是叫做董，奶油香味。看这个生蚝的级别比我脸还大的蛤蜊，哇，真的好大哎！我是白米饭爱好者，太好吃了！第一次在马来西亚吃北京烤鸭，感觉挺特别的。好吃吗？一样吗？不一样。但还不错，它外面的很像蛋饼。耶，龙虾，很香龙虾。马来西亚的海鲜真的还是很好吃的，很鲜，很鲜。面包就要沾那个螃蟹吃，酸酸甜甜辣辣。咸蛋黄螃蟹，螃蟹也吃，这是咸蛋黄螃蟹的吃。好吃到不想说话，这咸蛋黄蟹的奶香奶香，配上这蟹，马来西亚的蟹就是这样，超大，肉超多。大家都饿了，配着不说话，认真吃饭。哇，这个辣椒螃蟹好好吃哦。这个是一碟米粉，压得跟饼一样脆脆的，我妹说不好吃，这一下。它不是那个葱蓉味，它是那个上面的那一层已经硬了。它下面像很像锅巴，但里面的味道是海鲜的。很好吃。